三转金身的后续法门果然厉害，这易容术面对面也看不出来。 站住！小子，学道真是什么地方吗？知道，牌匾上不是写了吗？五殿别院。嘿，知道还敢乱闯，看你是不要命了！你小子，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看清楚。 原来是客卿大人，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请大人开恩呐！请大人开恩！五常红给的令牌果然有用。嗯嗯，那我就大人不计小人过，饶你们一命。起来吧。 不知大人到访，有何贵干啊？这还用问吗？大人一定是来视察的。没错，你很有眼力，我会好好向上面提拔你的。多谢大人。还不快给我带路！是。你在这守着，我去就来。大人里面请。 别院就这点人，回禀大人，今天多数侍卫都出去办事了。不过您放心，这里是咱们武家的地盘，还有九娘坐镇，没人敢来闹事。九娘，对，九娘可是造气境圆满的高手。 他就在正殿内，您要见见吗？不用了，待我去库房看看，我要取些丹药。哎，好，前面就是。您想取什么？我替您拿。蛟龙藤。哎，好，劳烦您稍等啊。 真是天助我也，正殿就在附近。我这一击，足以引起所有人的注意。 你是什么人？竟敢来我武殿别院撒野！你们不是满城找我吗？怎么，我亲自送上门来，你们反而认不出了？原来是你这个小兔崽子，给我拿命来！
上！这里有上古传承，老兵这就让你见识见识小七阶圆满的实力。上古传承，这就是帝书记载的上古时代看守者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